夏天的喇叭河到底是怎么样的呢？第一天成都出发，2个半小时到达。这里的夏天温暖而宁静，绿荫遮盖了城市的喧嚣。穿越森林，徒步在林间小道上，沉浸式感受山间的溪流，仿佛拥抱着一片静谧的乐园。红石滩橘色的石块点缀着溪流的蜿蜒，去鹿池林间有小鹿、小熊猫嬉戏觅食。第二天坐索道穿梭在森林当中，登上焦山，俯瞰云海与山野，仿佛整个世界都被清新的空气包围。夏日的热烈与缤纷在这里完全绽放。抓住夏天的尾巴，带上家人和朋友来这里度过一个难忘的夏天吧。